很多修理厂老是说练车没什么好修的，不知道为什么可以维修。我身后呢，这台 Model 3呢是一个泡水车来的，这台车是直接开到河里面。我现在的师傅在给它做一个搭电的，搭完电、充完电过后，检测一下这台车里面到底是什么问题。像这种车撞到这种情况，如果你是买了全保的情况下 ，4S 店肯定是让你走全损。这个车主只买了个交强险，几百块钱开完就上路的那种，所以呢，他保险赔不了他。去完服务站打完价格呢，把车主吓都吓死了。这台车在交管所已经停了接近2个多月的，一直没去拖。但是通过抖音刷到我们过后，知道我们这里能做维修，所以把车就拖过来我们这里做维修。如果你们有特斯拉搞不定的事情，欢迎在评论区里面留言。